这种植物的叶子虽然跟紫苏很像，注意可别把它当成紫苏了。它叫防风草、假紫苏、臭苏等，为唇形科植物防风草全草，全株均有白色绒毛。它的茎草质，四棱形，中央有白色的穗，叶多皱缩，边缘具锯齿，上面灰棕色，下面灰绿色。搓揉它的叶片有独特的气味，老人们喜欢在后背出远门的时候放上几片。我们家乡人会把防风草切成小段晾晒。你的家乡还有防风草吗？